家好，我是一扎，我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在新的一年里面，同学们都学业有成，上班的人大家都赚大钱。大家好，我是张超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新的一年更有朝气，然后心想事成。在2015年，我会带来更多的电影作品，然后给大家看。希望大家可以喜欢，多多支持我，我们电影院见。大家好，我是王立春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在2月14情人节的时候，牵起他的手走进影院看，有一个地方只有我们知道。大家好，我是吴亦凡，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学业进步，爱情甜蜜，一整年都喜洋洋。我也希望我能够把自己的工作做得越来越好，然后也希望我们的电影有一个地方只有我们知道。大家好，我是徐静蕾，祝大家新春快乐，阖家团聚，开开心心，快快乐乐。2015年最大愿望就是我们片子顺利的上映，然后不要出任何问题，然后最好票房也有一个不错的成绩，然后我就要出去玩了。